9岁那年的暑假，我回到了农村老家，陪伴爷爷奶奶一起生活。一天傍晚，我正走在去村头小卖部买零食的路上，经过一栋房子时，忽然瞧见在有户人家的门口地上躺着一只死去的大公鸡。村里人平时宰杀鸡鸭并不算罕见，虽说把一只鸡扔在路上有些奇怪，但我也没太在意，一心只想着在天黑前买到零食吃。回家的路上，天已经阴阴地沉了下来。再次路过那栋房子时，我下意识侧头一看，忽然发现那只鸡似乎变换了位置。我记得刚刚这只鸡的头是朝向我这边的，而现在却朝向了那户人家的门。什么声音？我顺着这阵奇怪的声音抬头看去，发现那扇原本紧闭的鲜红铁门此时从中间隐隐打开了一条缝隙。话说村里有谁家的门是红色的吗？我耐不住好奇，小心翼翼地凑近了门缝。门里面有一个老婆婆，正瞪大眼睛张开嘴巴，透过门缝对着我笑。我吓了一跳，更在此时又听到那阵吱吱呀呀的声音。这个老婆婆坐在一张轮椅上，而轮椅十分老旧，当她试图转动轮子时，就会发出这样刺耳又难听的吱呀声。她脸上的表情丝毫未变，始终保持着极其夸张的笑容，并且紧盯着我。我心里一阵害怕，拔腿就跑，迅速离开了那里。到了家里，我向爷爷奶奶询问那个住在红色大门的房子里的坐着轮椅的奇怪老婆婆是谁。爷爷奶奶听到后却并没有回答我，而是面色凝重的彼此对视了好几眼，久久地沉默着。到了夜里，爷爷奶奶紧锁大门，收拾了铺盖，要拉着我到平房顶上过夜。夏日闷热，偶尔到平房上乘凉睡觉也很正常，但今夜的氛围却显然不太对劲。在我不断的追问下，奶奶才终于颤抖着开了口。在我们村子里有一个贪婆婆的传说，她从哪儿来，她究竟是什么，没有人知道，只知道这个贪婆婆会对小孩子下手，被她盯上却没有及时采取措施的孩子，在不久之后被红线捆住双腿，忽然离世。说完，奶奶将我搂住，尽力地安慰着我，不要怕，只要躲在有楼梯的高处就好了，贪婆婆是上不来的。夜晚安静的连风声都没有，正在我昏昏欲睡的时候，村中忽然爆发出一阵狗叫声，远及近，连带着鸡鸭扑腾的声音一起传来。格外寂静的夜里，给人一种失序的恐惧感。不知过了多久，动物吠叫的声音慢慢停止，还未等我松一口气，吱呀一声，锁住的大门被推开了。紧紧搂着我的奶奶开始发抖，我能听到她口中很轻地念着一些断断续续的求神保佑的话语。咯吱咯吱，忽然有一声极其明显的声音传来，有东西碾碎了院子里的树枝。那个贪婆婆此时就在院子里缓缓转动着轮椅，寻找我的身影吗？我大气不敢出，只能用奶奶的话安慰自己，有台阶她是上不来的。直到天亮，那些咯吱咯吱的声音才渐渐停止。爷爷奶奶领着村里人一起去了昨天出现红色大门的那个地方。然而被我所指认的那栋房子里面只是住了2位普通的老人，大门也只是普通的木门而已。村里人让我在那个地方跪拜磕头，又拿来了鞭炮和香烛，折腾了几天几夜才结束。同时每当夜幕降临，我都必须去到有许多台阶的平房上睡觉。偶尔村里会出现被捆住双腿的动物尸体，从小的鸡鸭到大的牛羊，村子里的人有的在骂，有的在怕。就这样过去了28天。第29天的晚上，明明是夏天，夜里的风却很冷，但在这个很冷的夜里，那些诡异的咯吱声却没有再次出现。贪婆婆今晚没有来。那天之后的一早，我就被紧急接回了城里的家中。走的时候，我整个人被包裹在被褥中，蒙头盖脸，不露出一点皮肤，直到父母把我抱回家中，才让我从被子里钻出来。自那以后，我再没有去过乡下老家。5年后，爷爷中风去世，走之前仍叮嘱家里人不要让我回到老家。后来10几年过去，我大学毕业，在外地找了一份不错的工作，生活一切向好。喂？什么？奶奶去世了？我还是不能回老家看看吗？
好。哎，等一下，好像有东西。